斗的公平，怎样后果自负。逆光之下，谁愿意做冠军的影子？赢得多，就能毫无顾忌。当心，危险就藏在看似捷径的路上。最强的刀刃，挥向对手的同时，也挥向过去的自己。较新的面孔，哪有什么值得深究的过去？忘掉伤口与荣光，还有重要的事正等着你。五连绝世，赚满伤害，四连超凡给到了乔迁的身上，而且五连绝世战斗。为何而战？谁才是赛场之王？